他自己也在有班啊。那我在想说，请问各位老师了哈，你觉得我们施老师的这样一个教学，你自己的一个观课的感觉为何啊？或者是说，你觉得在国中我们这个部分来教表演艺术的话，那老师去领导班级的教学活动的话，那你有没有什么你的个人的看法啊？我想我们这个有40分钟的时间呐，大家可以来交换一下意见啊。那我自己呢，我先自己抛砖引玉了啊。我觉得我们施老师呢是一个很能够班级掌控的老师啊，全班的这个小朋友啊，在他的这个整个过程引导之下我不知道是老师的魅力很强，还是学生太守规矩了，或者是可能两者兼具是吧？对因为我自己的经验好像小朋友没那么乖也许因为今天我们那么多老师在旁边看着可能情况就又会有点不太一样对因为我们课堂的变化有时候是就跟他今天的主题一样时间空间不一样对不对？所以说呢，它所产生的这种流动跟重力感也不一样对吧？那么我自己个人觉得就是说它的一些用的这个教具是很能够控制班级的这个活动的节奏的这个咚一下，然后接着2下，接着3下，接着4、5下这样子有这个渐层的效果慢慢把学生引导在这个活动里面来那这里面呢也让同学们呢实际到外面去观察一下这个整个这种流动的这种感觉如何这个动作的这个各个要素里面可以从外在的日常生活中里面，在任何的时间空间里面都可以找到它的一些元素我觉得这个呢只是很可惜的就是说回来完了以后好像后面是不是还应该会不会有一个什么活动再来去发展或者怎么样有的来不及其实我更想看的是他那个来不及的部分。有观课说不会。对因为观察到了，到最后就是要表现出来那其实那个是我最想看到的部分不晓得他们观察了以后因为观察以后就可以模仿对不对那观察到模仿之间，哇，那这个就要有一个转化的一个过程对不对？对观察你要怎么样观察它的重点在哪里我们的这个施老师呢，他已经提示了我们学生从这个4个面向里面去找它的重点。但是我就很想了解学生到底抓到了哪几个重点，它的重点的表现又是怎么样？那个可能才是我觉得可能才是课程最精彩的地方但是因为受限于时间那所以呢好像没有让我们看到我就觉得蛮可惜的不过呢我还是请我们施老师先说2句好不好因为其实他的主活动以后，那后面其实他应该还会有一些回馈的反思的一些活动也会在里面那这个部分可能我们都没有看到是吧？来，老师谢谢。那对，不好意思因为今天其实就
就是在那个观课说明的时候，其实已经说过了，因为其实有预估到说今天应该是时间不够，好，那所以他们有一些后面的一个活动的部分，那其实是可以在下一堂课去做。那其实为什么要有这个学习单呢？其实这个东西就是会变成他们做的一个依据。那比如说呢，我们刚才看到刚才有一组同学分享的，他就说，比如说在教室里面，老师一直讲话，这是持续的部分，有人突然举手，他是突然，好。那比如说有人比如说有在走廊上有人直接的跑过来，有人很快的跑过来，有人轻轻的走。那其实这个东西就会变成他们在表现的一个动作元素。比如说他们其实他们下一堂课就是每一个人他要去再找他这个学习单里面的一个动作，比如说走路。这个第一位同学可能是走路，第二位同学可能是轻轻的走，不，可能是在他刚才是篮球，比如说他可能在拍篮球。好，不同的场景的空间。第三个同学，他可能是在教室里面突然举手，然后第四位同学可能是什么？就是他们从他们这个学习单里面找出来的元素。然后呢，我会配上节奏跟音乐，他们就会变成一段小小的舞蹈，一段小小的一个表呈现。对，那其实这只是第一堂课，就是这只是第一个阶段而已。那到第二阶段的时候，因为会加语文的东西进去。好，因为这个在观课说明的时候都说过了。那所以，然后最后当然就会有一些，然后最后他们再会回头来用这个东西，再重新的去诠释，配合上音乐课的一个课程，然后重新再重新发展出一个属于他们自己的那个表演作品。对，那其实它是有一个步骤。那其实今天因为其实当时在选择这个课的时候，其实我心里就很冒险了，因为我想说要让小朋友走出去，因为实在很少观课会让小朋友走出去，因为这实在是一件很不可掌控的事情。可是如果这一堂课不让他走出去的话，就是如果这堂就是在教这些动作元素，如果我的重点是在他们对于生活的连接、观察，我的重点是从这里开始的话，那我就可能不能从语文开始上，因为那个东西就是对，不是对，第一个是太抽象，第二个东西就是直接丢东西给他们而已，不是从他们自己而来。所以当时我在选择试教的一个课程的时候，我那时候想说，好吧，那我就硬着头皮上第一堂好了，就是真的让他们走出去这样子。其实这真的是一个冒险啦，对。那但是我觉得小朋友其实他们是有，就是从他们的学习单里面回馈看，他们其实是有观察到，他们其实也懂了这8个元素到底在干嘛，因为他们后来有上就是像大家都有看到，就一组有上台来呈现他学习单的内容，那其实他有抓到那8个元素哦。那其他有一些组别其实也非常的好，就是大家没有看到的呈现。那所以那当然就是说比如说这堂课，因为事实上我是没有上过，因为我自己在本身的学校里面并没有7年级的课程，然后因为现在8、9年级，因为我现在在很赶的做一个课程的就5月份一定要完结的一个活动，所以我就没有时间把这样的课程突然之间丢进去给孩子，所以这个班级算是我第一次上这个课。所以当然，就是说可能才会知道说啊，原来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在那边，比如说可能3堂课要拉成4堂课，好，那可能有这样的一个后面可以再继续那个修改的部分。好，谢谢大家。好，谢谢。好，那我们就请我们因为刚刚还来不及跟大家做说明嘛那所以呢，我看了可以说是课程的一半那后边的半部呢，因为没看到，所以呢就想了这样讲出来让我们施老师再把后面这个部分也顺便呢在这边做一个说明那就对今天的这样一个教学，我不晓得在座的我们各位老师您有没有什么可以跟我们分享的那么我们请老师们也可以跟大家来提出来彼此来互相交流一下，好吗？来哪一位？志伟。因为我为什么找志伟呢？因为我们在国立台湾艺术教育馆我们出了一个这个教学光碟就是这个游戏中学戏剧创作性戏剧。那他那个时候呢，他所做的那个示范呢，就是从视听嗅味触的5觉里面带着学生
怎么样去做那样子的一个活动啊？那刚刚好呢，我们今天这个动作的这个部分很多是因为施老师的引导嘛，他的活动是从你听到什么开始暖身，进入到这个课程里面来的那么志伟是不是可以来帮忙我们先给我们表示一下您的看法怎么样？好，谢谢张老师那跟张老师大概有10年没见到面了。好，张老师也是我的口试委员研究所口试委员。那今天我想看到我们施老师这个设计的这个东西，我刚开始看到的非常震撼因为他有提到的几个元素是其中这个快慢轻重这个是我过去听过，然后后来那个直接迂回持续突然，这个觉得这个是值得我去思考那或许我们在过程当中我都没有去注意到这个原来动作是有这些东西，那可能有一阵子没有去接触这个那我觉得这个部分真的是蛮值得，尤其是国中生他们可能在这个表演艺术上会有一些想要去表达，因为他们毕竟有他们年轻人的青春期的那一种一些想法，但是能够透过我们对大自然、对环境的这样的一个引导除了在刚刚开始的那种感情的这个部分，这比较我们平常比较常用，但是带出去，然后再去做发展的部分，可能我想这个是应该是未来很可尝试，尤其是说我们现在重视环境教育这一块能够去结合对环境的观察、对土地的这些关爱对人文的关心，就是就分别来说，就是第一个我们看到的是那个老师真的是很活力充沛，完全不用麦克风就可以这样，就是全场捧场。那因为像我们平常上课是要麦克风的，因为我们学生很容易嗨，然后就很嗨，然后越来越嗨，然后就是常常要偶尔要这样抓回来一下，还是老师的这个活力很棒。然后再来就是说，我还蛮欣赏这个施老师他设计的那个走满台的部分，就是他在鼓点下去之后，然后他会有主要学生后来静止之后变成树，那树还不光只是树，还是第2阶段还会有台风天吹过的树，就是它的走满台是分成2个阶段，就是有渐进式的，先让学生去找到树，然后再变成台风天的树，或者是说比如说石头，然后河流冲走的石头，就是它有分成2个阶段的这样的练习。那学生他的想象力就会渐进式的去发展，这一点我觉得还蛮喜欢的。因为走满台我平常在课堂上也蛮常操作，那只是说这个部分看到一个新的亮点这样。然后再来就是那个神魔之塔的部分，因为最近我也是很惊讶，是说像我们现在在上9年级的即兴戏剧的创作，然后学生每一个班级没有一个班例外，他们每一个都会提到神魔之塔的剧情，我就觉得说哇塞，学生真的是很爱这个东西。对，所以我觉得他把这个部分设计在他的教具里面是还蛮好的。对，那我相信学生都会很希望得到那个魔法实体。对，然后再来就是第4个，就是说，像刚刚在上课的时候，学生有，比如说他们有一些概念不是很清楚，比如说像咒，什么是直接，什么是咒，什么是迂回，学生他们搞不太清楚的时候，老师会及时说明，我觉得这个还不错。那今天真的是谢谢。那今天也是从那个方婷老师这边学到，那上次听到那个方婷老师是分享就是广告好好玩，后来带回花莲我们辅导团，大家都觉得哇，好有真人的感觉。然后这一次呢，就是花莲好好玩，没有啦，他刚才补了一句花莲好好玩，下次来嘛。对，7月跟8月没有来，丰年祭。那这次主题呢，我特爱，因为我觉得今天的主题呢，窗外很适合今天的那种天气。那这个呢，一定会让，其实我很感谢，我觉得让我想到这首歌。窗外又飘着小雨，悄悄地思念着你。有听过就是有年轻人。我都没听过耶。杨女呢，她那个指名道姓，这个有年轻人知道。我觉得从这个主题从窗内，然后去闭眼睛，然后去聆听
窗外的世界去想象，然后后面大胆的带大家到窗外去，然后去观察，把这些记录，然后再带回窗内，然后去分享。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空间，很棒的一个实验，就是我们先透过想象，然后去印证，然后再把它抓回来。然后我觉得厉害的是再加上一些表演的一些专业的术语的东西，像拉邦的这个4个元素的8个项目，这个让他们加上他们这些专业的一些学习在里面。那只是我也会觉得说，我很佩服那个施老师掌控那个教室的秩序的那个东西，因为你在上表演都知道，不是要麦克风就是要大声，要不然失声，要不然就是真的常常很难控制。可是呢，它前面的一个潜规则，像我记一下，就是说，你在走路的时候就碰触到别人，碰到别人，这很好的提点。而当有一个学生他冒险了，他挑战了，碰到了，他就当适时的，就是幽默的，然后就是说请他到旁边还是什么，就是提点旁边，就是幽默的提点他一下。我觉得那做很好的示范。那后面都几乎是完全用小组的掌控，让他们正向的激励，激励他们去表现得非常好这样子。那而且我觉得方田老师给我有一些灵感。如果是我觉得其实我会对学生他们的回答表现会觉得非常的惊艳，有更多的想象，会好奇。我会想要了解，就是说他们在前面在观察外面的声音的时候，他会回答说有风吹的，有叶子落下来的，甚至还有一个回答说有男老师跟女老师在吵架。那我就很好奇说，那他们在吵什么？那我可能会请他们分享，那可能请他们就把这个纳入我演出的即兴演出的素材，就说那你要表演他们在吵什么？或者说，就是说，那你觉得那个风吹它可能什么样子？即兴可能去加上这个素材在里面。那后面在那个他们这个方林老师在设计这个学习单，最后回来的时候，我的给我的灵感是，我如果觉得如果把他们直接观察的动作直接带回课堂上，直接模仿，就直接做一次，让别组去从那动作里面去观察。或者一起去讨论说，辨别这里面有哪些项目。对，没有，本来就有这个设计，本来是这个设计，是因为刚才时间不够，所以才这样用。太好了，太有那个默契了，这个单子是那个课程的那个计划上面写，是要让他们做的，对。是，所以我觉得在这次课堂上，我觉得又给我一些很多的想象了。谢谢。今天实在是只剩下10来分钟了。其实，方林老师今天充分的感受到，他其实是一个专业的老师。那不论在老师的领导语或者孩子的呈现上面我想大家都谈了，那这个部分我就会谈。那我想我就教材来谈好了。其实看到老师的这个窗外，跟我们自己单一设计的，我发现我跟方林有一个很大的共同点，就是你谈窗外，可是我谈玩表演在3个钟。我们两个概念是一样的，只是因为孩子不同，他会有不同的设计。所以你看他今天在教学的时候，我非常佩服他一点，就是他可以把观察，针对观察这样设计今天的教学观摩。因为为什么？教学观摩的时候，他会强调他的，因为40分钟、45分钟非常难呈现在表演的成果，所以这个部分是我非常佩服，说他可以把观察变成一门课，可是在这个地方实施给我们看，因为观察这个地方我们都会把它当成引起动机，所以我觉得这非常好。可是如果是在国小的部分，观察可能就没有办法在PowerPoint，它可能就要很多的实作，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是因教材不同，学生的年龄层不同，还有这个地点的不同，我觉得这是应该要调整的。那我这边要想到的就是说，那到底教学观摩，我们就想来说，接下来因为方点还要在中间教学观摩，那我要在哪去教学观摩？那我刚刚就想到说，我想跟方点提出一点小小建议题，我们来了解一下就说，观察可是往往会在这边你会看不到，因为刚没有时间做完。可是我常常会跟我团队老师讨论说，其实这一个表演，不管你是戏剧活动或者是通告性舞蹈活动他非常强调，我都会把它变成说5个流程。那第一个就是观察、模仿、想象、即兴、创作。OK， 那它可大可小。
那一个小活动里面，他也会观察的，会有大概这样子的一个程序的时候，那这样一个程序其实会在一个45分钟，它其实是可以呈现出来的。那我就想说，方姐这边我会想说，是不是我们未来可以在中区的时候，可以把你的窗外的课程可以稍微浓缩一下，观察到部分，我觉得还是可以持续的，可是可以把你没有教的部分，就是你刚刚想要教，可是没有时间，我们把它带进来，而这个过程把它变成一个比较完整，让大家可以看到孩子的呈现。这个部分我觉得可能会更精彩，也会非常好，因为窗外这个课程，我觉得它非常有想象空间。那孩子其实他会充分发挥他的想象力。那其实像维多利亚还有这个学校，它非常的特别到连孩子到教室外面都感受到那种非常愉快的气氛。而这愉快的气氛，他其实会感受到进行形成孩子非常棒的美感。那我想这是我这边小小的建议，谢谢，谢谢。教授，施老师好。今天我觉得我对施老师他是一个明星级的老师啊，我相信跟在座所有的我们的团员一样，大家都在这里一定会有一样的困扰，就是说他在这个教学里面，他能够充分的吸引学生的注意，但是也会因为学生太喜欢，那有的时候会要收的这个功力就会特别的要着重啊。那施老师他今天最难得就是破冰的部分。因为破冰，它可以很快的让孩子透过感官，包括他的听觉啦，还有影片的赏析哈，还有这个走出教室的这些观察，这个都是不同的技巧。不过我觉得在这里面我的观察这个过程当中，我也在想说，如果在时间的分配上面哈，施老师可以把前面的这个引起动机，因为我们从动机里面看到了我们的小朋友，他从树的表现哈，还有石头的表现，还有它的这个云朵的展现，我们多少可以窥知说，这所学校的小朋友在表演艺术上面，他其实是很需要多一点时间去学习的，因为他们的动作的这个张力是比较保守的，所以我们老师的介入很容易让孩子很喜欢这样的课程，因为他们觉得有新鲜的。但是他前面的这个引起动机的部分时间如果再缩短一点，然后我们把后面刚刚我们这个香妹老师建议的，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八个这个条件哈，就是空间、时间这个强弱这个，再做详细的演练让我们的学生可以在他这个熟悉的场域透过窗外这个课程有一些想象力，然后老师来指导他们做练习。这个观察其实可以放到下课时间。可以让他们走出教室，下一节课的时候就进入到现代舞或是这个舞蹈的创作部分。这是我的一个小小的观察跟建议，谢谢。好，谢谢啊。互相像这样给意见，就一个人去到另外一个老师的地方去看课、教课，甚至于能够讨论你是怎么样给学生成绩的，这样都很好。好，因为这也是我个人以前在德州的时候，还有在坎培拉的时候呢，都常常看他们都例行要做1学期至少1次，就一个人去到另外一个人，这样就好，你就不用再去约什么时间，就很简单的。你也同意，我也同意。像今天我们大家都来看方毅老师的，我相信方毅老师有成长，我们大家都有成长。好，谢谢大家。谢谢啊，那我就也讲讲我自己个人的教学经验好了啊。因为我看，施老师教的这个呢，是比较外观的就是都是从外在的一些现象里面去找到把这个抽象的概念能够具体的把它连接起来那我自己在教学的时候呢，我也很喜欢用这样子的一些概念那这种概念呢，怎么样其实我们可以在这个暖身活动的时候呢，就把它设计在一个活动里面比如说呢，我的课堂上呢，我有时候会叫同学们来听听外面有什么声音靠近一点的又有什么声音在教室里头又有什么声音在你身体旁边还有什么声音然后你可不可以听到你自己身体的声音然后呢，你能不能听到自己心跳的声音你能不能听到你自己脉搏的声音你能不能从具象走向慢慢走向抽象对，那所以呢，我觉得这个课
像什么流动啊、重力啊这些啊，除了这个表象的这种现象的观察以外其实还可以进入到心理的层面心理的层面这个快慢不是只有速度的快慢还有急不急是不是心情很轻松像轻重也有心情很沉重心情很轻快什么事情让你心情轻快什么事情让你心情变得沉重要像时间的话除了这个持续突然当然时间也可以怎么样拉长也可以缩短对不对？对你看我们那个周星驰的电影很多都把那个时间故意把它拉得很长一个子弹飞过来，飞过去是吧？你看这个所以说还有很多的元素在里面还可以用当然在国中这个阶段我觉得可以也可以尝试着把一些抽象的概念也可以放进来，再更深入到怎么样内心的层面里面去这个是当然了，可能因为我教我们大学生比较多一点所以教太表象的东西他们就觉得太没有挑战性，对不对？所以说要到那个比较内层的那个部分让他们怎么样把具象的东西变成抽象的东西，然后抽象的东西又借由具象的东西把它表现出来这个就使我想到这个 Maeterlinck 的这个抽象主义的大师他把这个很抽象的概念用很具象的方式把它表现出来结果表现得非常的深入不过呢，如果说这个也可以变成我们一个教案的一个思考的一个方向的话我觉得也不妨可以试试看好，那我们非常谢谢各位老师的意见，我们最后还是请方婷老师给我们做个结论吧。对其实老师给我一个老师给的建议非常的好那因为这堂课其实就是定义在7年级，那所以他们其实当时的设计就是只让他们了解基本的这些元素。那事实上，他到8年级、9年级都有一种深度的加深，因为不可能只有在7年级玩这些8个元素，其实他是可以玩很多，他每一个年级每个阶段都会玩出不同的东西出来。那其实老师刚才也提供大家一个很好的发现，就同样的8个元素，其实是可以玩很多东西出来的。那就是其实在这个课程设计的时候，我先讲一下，就是为什么？其实当时如果大家看那个教案的话，并没有影片这件事情。对，那为什么突然之间有影片这件事情？因为我其实思考到一个因为平常都会接触国中的孩子，如果我今天讲说，你现在我教完这8个元素，我告诉你们直接告诉他们说这什么，就是这样子，然后你现在继续看，我觉得这就不有趣了。那不有趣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可能还不是真的了解这8个元素到底是什么。然后那个影片的竞赛是让他们在我是觉得就是我在教这个时候是想说让他们有种非常比较他们自己有感兴趣的方式，然后好玩的方式，让他们可以再更深刻了解到这8个元素来是什么，所以才突然就加了这个影片的东西进去。那当然如果把这影片东西抽掉，我想这个时间完整就是可以照原来的那个时间流程走，那应该是够。那所以在这个部分可能还是再思考一下为什么是进行这个部分。好，然后在那个就是也很谢谢各位大家给我的意见。那因为便当也在后面等着大家，所以我们就大家开心的用餐谢谢大家，谢谢教授。好，那主持人这个最主要的任务就是把握时间还是没有把握的很好那非常谢谢老师们的意见我相信呢，在这里我们大家都获益不少那我们就到这里，我们就用餐吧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教授。